PA%90 与其做愚蠢的智人，不如做聪明的愚人。莎士比亚谦逊是最高的客气功夫。莎士比亚口头的推测不过是一些悬空的希望，实际的行动才能够产生决定的结果。莎士比亚爱情，它会随着全身的血液像思想一般迅速通过了五官四肢，使每一个器官发挥双倍的效能。它使眼睛增加一重明亮，恋人眼中的光芒可以使猛鹰炫目，恋人的耳朵听得出最微细的声音，任何鬼祟的奸谋都逃不过他的知觉。恋人的感觉比袋和瓜牛的触角还要微妙灵敏，恋人的舌头是善于辨味的巴丘斯希腊酒神，显得迟钝。莎士比亚一个面具套不下所有人的脸，莎士比亚，你自己和你所有的一切，倘不拿出来贡献于人世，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那实在是一种浪费。莎士比亚最后的结果确定工作的成败。莎士比亚智慧是命运的一部分，一个人所遭遇的外界环境是会影响他的头脑的。莎士比亚，我们做的坏事往往因为正好迎合下等人的口味，就被他们高声夸奖，说成是我们办的好事。莎士比亚志向不过是记忆的努力，生气勃勃地降生，但却很难成长。莎士比亚，我们的身体就像一座园圃，我们的意志是这园圃的园丁。莎士比亚出门看天气，上是问行情，莎士比亚春光不自留，莫怪东风恶。莎士比亚女人，你的名字是弱者。莎士比亚自愿的贫困胜于不定的浮华，穷奢极欲的人要是贪得无厌，比最贫困的而知足的人更是不幸的多了。莎士比亚无言的淳朴所表示的情感才是最丰富的。莎士比亚无言的淳朴所表示的情感才是最丰富的。莎士比亚真正勇敢的人应当能够智慧地忍受最难堪的荣辱，不以身外的荣辱介怀，用习是宁忍的态度避免无谓的横祸。莎士比亚多听少说，接受每一个人的责难，但是保留你的最后裁决。莎士比亚点燃了的火炬不是为了火炬本身，就像我们的美德应该超过自己照亮别人，否则等于没用。莎士比亚友谊在别的事情上都是可靠的，在恋爱的事情上却不能信托，所以恋人们都是用他自己的唇舌，谁生着让他自己去传达情愫吧，总不要请别人代劳。因为美貌是一个女巫，在她的魔力之下，
忠诚是会在热情里溶解的。莎士比亚世间的任何事物追求时候的性质总要比享用时候的性质浓烈。一艘新下水的船只扬帆出港的当儿，多么像一个娇小的少年给那轻狂的风儿爱抚搂抱。可是等到他回来的时候，船身已遭风日的侵蚀，船帆也变成了百节的破纳。他有多么像一个落魄的浪子，给那轻狂的风儿肆意欺凌。莎士比亚真理是永远蒙蔽不了的。莎士比亚一个本领超群的人，必须在一群劲敌之前成，才能够显出他的不同凡俗的身手。莎士比亚品性是一个人的内在，名誉是一个的外貌。莎士比亚世界上有一种人，他们的脸上装出一副清如止水的神气，故意表示他们的冷静，好让人家称赞他们一生智慧深沉，思想渊博。他们的神气之间好像说，我的说话都是纶音天语，我要是一张开嘴唇来，不许有一头狗乱叫。我看透这一种人，他们只是因为不说话博得了智慧的名声。可是我可以确定说一句，要是他们说起话来，听见的人谁都会骂他们是傻瓜的。莎士比亚每一个被束缚的奴隶都可以凭着他自己的手挣脱他的锁链。莎士比亚凭着日归上前思的阴影，你也能知道时间在偷偷地走向亘古。莎士比亚草率的婚姻少美满，莎士比亚苦难可以试验一个人的品格，非常的遭遇可以显出非常的气节。莎士比亚本来无望的事，大胆尝试往往能成功。莎士比亚思想是生命的奴隶，生命是时间的弄人。莎士比亚庄严的大海产生蛟龙和鲸鱼，清浅的小河里只有一些供顶足美味的鱼虾。莎士比亚品性是一个人的内在，名誉是一个人的外貌。莎士比亚一个使性子的女人就像翻腾的浊水，纵使口干舌燥也不愿啜饮一口。莎士比亚真实爱情的途径并不平坦，莎士比亚无论男人女人，名誉是他们灵魂里面最切身的珍宝。谁偷窃我的钱囊？不过偷窃到一些废物，一些虚无的幻值，他从我的手里转到他的手里，他也会做过千万人的奴隶。可是谁偷了我的名誉去，那么他虽然并不因此而富足，我却因为失去他而成为赤贫了。莎士比亚，不要污蔑你所不知道的真理，否则你将以生命的危险重重补偿你的过去。莎士比亚